小朋友，我们认识了许多物品发出来的声音，哪个会发出咔嚓的声音？相机。答对了。哪个会发出滴的声音？水壶。答对了。哪个会发出铃的声音？电话。答对了。哪个会发出滴答滴答的声音？时钟。答对了。哪个会发出叮的声音？烤箱。答对了。哪个会发出呼的声音？吹风机。答对了。